在经论当中讲到有一个小国家，这个小国家它的森林当中有一个修道仙人，这个仙人他成就了4禅。当然他入定的时候啊，内心里有这个殊胜的三昧乐，他也不要睡觉，也不要饮食。但他从禅定出来的时候啊，就跟我们完全一样了，也要吃饭，也要睡觉，所以他就要去吃一些山中的水果。有一天他从禅定出来啊，就要去采那个水果啊，结果这一天下雨啊，他不小心跌倒，就把脚摔伤了。有禅定的人在禅定的时候啊，他是不会起烦恼，他有这个所谓的定共戒。但是他从禅定出来以后，他的烦恼是继续活动，所以他起嗔心了。那么他起嗔心以后，他就奏宴了，他说从今以后这个国家12年不准下雨。这不得了啊！他这个奏宴力的背后有这个4禅的加持力，果然龙王都不敢下雨了。那么当然没有下雨是很严重的，这个国家的国王就紧张了，这几个月都没下雨怎么办呢？就把这个大臣找过来啊，是不是寡人的德行有亏啊？我是不是要向上天来忏悔？那么就请这个巫师来卜卦。结果卜卦出来说，哎，不是国王你德行有亏，是这个森林当中有一个修道仙人啊，他出来采水果的时候跌倒了，就是生气了，奏宴不准下雨。这个时候国王紧张了，这个12年不能下雨啊，那这国家的人民没办法生存了。就请这个大臣啊，看看有什么方法。这个时候有一个智慧大臣说啊，说国王啊，您不要紧张。他之所以这个奏宴有力量，来自他的禅定的加持。只要我们把他禅定破坏，他这个奏宴力量就消失掉。所以国王就派了一个云女啊，到山中啊，那么把他的防恨破坏。防恨被破坏的时候，禅定失掉，这个天空就开始下雨。那么这个公案的意思就是说啊，一个得成就4禅的人，他产生的奏宴啊，12年不准下雨，他有这种加持力。当然这个禅定是生灭法了，那么它所产生的加持力当然有它的时间空间的限制，但是佛陀的法身它所产生的咒愿啊，它就能够骗十方众生。我们听听这个阿弥陀佛他发的愿啊，他说设我得佛，十方众生自信信要益生我国，乃至10念，若不生者，不取正觉，为属忤逆，诽谤正法。这个是弥陀的大愿当中最重要的第18愿。身为一个佛陀，在他的清净法身当中，对十方的众生宣布，哪一个众生临终意念我的圣号10念，我一定会现前来救拔你。这个时候，当他宣布的时候啊，这个力量就开始存在法界当中，随时跟我们感应道交了。所以我们经常说深信诸佛皆充满，也就是说弥陀的加持是随时存在的。这个是我们要有信心。我们相信在这个宇宙当中有一个不可思议的加持力，就是弥陀的本愿力。